2018哈1100站到底越野耐力赛暨中国汽车越野锦标赛摘录特旗战。经过四天的紧张备战和激烈角逐，于8月19日圆满落下帷幕。在这场技术与耐力的1000公里超长距离越野争霸赛中，江西50铃车队充分发挥勇往直前的赛事精神，凭借车手们的无畏表现以及 MUX 木油赛和 DMAX 的越野实力，斩获 T2 量产组冠军，并包揽 T2.2 柴油量产组前三甲，亚洲巴哈1000首次引入中国。江西50铃以实力阵容热情参赛巴哈，是全球顶级汽车越野赛事之一。巴哈1000是在下加利福尼亚半岛 Baja California 半岛举行的著名越野拉力赛，如同达喀尔拉力赛在欧洲越野爱好者心目中的位置一样，代表着美式越野文化的巅峰。在美式越野爱好者的心目中，是极限荒漠越野的代称。巴哈1000采用美式简单粗暴的赛程安排，1000英里约1600公里一口气跑完，最长不能超过34个小时，且车手必须一人完成全程，是世界上最艰难的长距离越野拉力赛。巴哈今年首次在国内举办亚洲巴哈1100站到底越野赛，吸引了来自国内外的近300名车手，119台赛车欢聚，中国最美山地草原扎鲁特旗展开千里巅峰对决，上演最疯狂的越野争霸，令人叹为观止。此次1000公里的巴哈比赛吸引了各路越野英豪级车队的热情参与，一直活跃在各大顶级赛场上的江西50铃车队派出郑梦君、后鸿明、叶成、孙玉清四位专业车手，携手民间优秀车手沈鑫、陆彤、马守礼、王纯，组成最强联盟阵容。虽然是首次征战巴哈1000越野耐力赛，但凭借丰富的比赛经验及出色的技术水平，在漫长的比赛过程中默契配合，每一段行进都稳扎稳打。对于越野明星江西50铃而言，2018年可谓是风生水起之年，先是在5月举办的东川泥石流越野上首秀就完美夺冠，随后的环塔拉力赛中又一举斩获三连冠殊荣。通过积极参与越野比赛，让赛车与车队得到提升和锻炼，此次巴哈1000越野拉力赛，江西50铃派出 MUX 木油侠与 DMAX 共计三辆战车，组成传奇冒险比赛队伍，以量产速车身份参战，并在1000公里长距离的极限挑战中顺利完赛，进展人车自然和谐之美，越野双雄一路齐头并进。巴哈赛场挥洒豪情，本次比赛以巴哈大营为起点，主要线路位于扎鲁特旗境内，这里的草原是世界四大原始草原之一，辽阔壮美，富有底蕴，让比赛极具观赏性。除了领略壮美辽阔的山地草原和蒙古族风情外，江西50铃战功赫赫的越野双雄 MUX 木油侠与 DMAX 以硬实力与真功夫，为所有人奉上了一场激情狂野的越野盛宴。本次比赛特殊赛段距离较长，路况极为复杂，山地、草原、河流、浅滩并存，甚至很多路段在荒芜中开辟。然而所有参赛车辆必须在15个小时内跑完超长1000公里赛段才算完赛，且中途维修及加油的时间都计算在赛段时间用时内，这就对车辆的动力可靠性及燃油经济性是非常大的挑战。作为50铃柴油世家的铁饭之作， MUX 木油侠与 DMAX 搭载50铃 4JJ13.0T 王牌柴油发动机，扭矩大，动力强，在长距离的挑战中从容应对严峻的赛事征途，因为更省油免去了途中频繁加油的尴尬，争分夺秒确保车队全速前进。依据亚洲巴哈赛事规程，组委会不提供路书，只提供赛道航迹，而在茫茫原生态山地草原中长距离奔袭，虽然表面风光无限，背后却暗藏各种惊险，大段出板路、碎石遍布及转弯等各种未知的艰险等待着每一位挑战者，稍有不慎就会掉进陷阱。不仅是对领航员和车手的考验，对赛车的通过性与品质力要求极高。比赛中
不少车辆迷路、翻车，甚至底盘悬挂散架。MUX 木油侠女 D-MAX 凭借非承载式车身、平稳而扎实的刚性底盘以及一顿差速锁等优势，脱困能力极佳，让车辆一直平稳前行。在一次在数千公里的艰苦赛事环境中对车辆品质进行检验，一战到底并勇夺冠军，激励了更多人向极限挑战。哈塔冠军在争荣耀，赛事平民化推广步履不停冠军属于不断奋勇向前的越野勇士，江西五十铃数年如一日践行赛事平民化理念，助英雄逐梦。在6月闭幕的2018中国环塔国际汽车拉力赛上，侯宏宁及其代表的江西五十铃车队战绩辉煌，在以没损伤一车一人的优异成绩完赛，并夺得量产柴油组厂商杯第一名，创造环塔历史上三连冠的佳绩。此次巴哈1000越野拉力赛上，侯宏宁再次代表江西五十铃车队首战告捷，在以冠军佳绩续写英雄传奇，从追逐英雄梦的少年到坚定走上赛车手之路，再到站上更高的越野梦想舞台。侯宏宁坦言，这是江西五十铃提供了一个广阔的平台，才能一展才华与抱负，实现越野梦想。侯宏宁是中国平民车手的一个缩影，他的成功再次佐证了江西五十铃积极参与赛车运动、努力推广赛事平民化的深远意义及影响。首战巴哈1000越野拉力赛便顺利夺得量产组冠军，再度彰显出江西五十铃对高品质和强实力的不懈追求，实力铸就辉煌。相信江西五十铃的冠军之路不会止步，未来江西五十铃将继续前行，导入更多匠心品质产品，通过比赛历练和改善产品，继续推广赛事平民化，展示越野的激情和魅力，培养和打造江西五十铃特有的赛事文化，为广大消费者带来更多元化的汽车生活体验。